这是男人帮的最后一集，其实上一集已经是最后一集了，但是因为时间只能往前不能退后，这就是人生，这才是人生，所以要不我们就试一次。有些事情我们真的回不去，变成了遗憾留在了心里。曾经有多少次我曾经想过，如果一切重新来一次，我不会放开你，也希望你永远不要放开我。是的，如果我们能回到过去，是不是一切都会不一样？喂，你怎么还不回来呀？我都快饿死了。快了，我已经买到要送他的东西了，一会儿就回来。我先挂了啊。三十不到，我们就认识，结婚，快十年了。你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吗？我们一起经历了很多事情。哎，那个时候你在干什么？还在念书吧？高中两年级。俩人在一起时间长了，谁都会倦了。开始的时候靠着共同奋斗，奋斗完了，突然大家发现没有动力在一起了。该有的都有了，再加上我们长期两地分居，慢慢也就疏远了。最后就离了。前些日子他给我打电话说要回来，我知道他是什么意思，我也没提，就等他自己说出来。没想到中途出现了你，你可真够阴险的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如果没有你，他也就回来了。我们两个其实什么都不缺，就是有点中年危机。你以为一个40的女人没有中年危机吗？就是你让她又回到她少女时候。你是在夸我吗？不好意思，不是夸你，因为这是幻觉。毕竟她已经40岁了，你以为你能给她什么？我怎么这么烦你这种说法，动不动就能给什么给什么给什么呀？不就是高级跑车大别墅吗？是啊，我不能给他，但你觉得他要的是这些吗？如果要的是这些的话，他逃什么呢？你说他逃什么？是就像你说的，他40岁了，是40岁了，那你以为一个40岁女人要的是什么呢？存在感啊，我自己还在，还有一个人发自内心的在乎我，然后才会觉得生命真美，生活真好。你是不是以为他40岁了就没有资格为自己活着了？为什么呢？凭什么呢？谁规定的呢？我没有破坏你们的婚姻呢，你们已经离婚了，现在你找他我也找他，但是你能找着他，我找不着他。如果你自信的话，你能不能让我找着他，把电话给我？凭什么？求你。我跟罗淑全后天就要结婚了，你现在什么心情啊？我能什么心情啊，为你高兴呗。你呢？我跟罗淑全还是因为你和顾小白才认识的，反而现在你们俩这样，你不遗憾吗？拿着吧。真的假的？你乱编的吧？那你拿回来。哦，别，假的也比没有强。我觉得你怎么那么欠呢？哎，我也想过了，如果啊不经历你这一关啊，就算他回来啊，心里也不会甘心。所以啊，先拿你练练，谁让你欠？那是练着练着就把它练没了呢。那就是我欠，咱俩比比，看谁欠。哎呀，哎呀，松手啊，真疼啊！松手，松手啊，真欠。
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接电话，接啊！没事，想找你聊聊会天。聊什么呀？你怎么这么闲啊？我没空。不是我心里那……哎，你这有人啊？谁呀？关闲事吗？不管了。谁呀？我今天去见周志伟了。我看着他，我就特别想说，你早干嘛去了？你现在才跟我说这些话。我发现我还是爱他。只是我们俩不能在一起。那你们家罗淑全呢？嗯，喜欢吧。刚才是谁呀？没有，是我一个特别好的朋友，明天结婚，我答应过他，要带着你参加他的婚礼。那你干嘛不让人进来啊？我只想我们俩单独待在一起。你知道我找你找的有多苦吗？知道。你知道，你知道还这么对我，你折腾我。我折腾你，我折腾你，还天天躲在你家楼下，不敢去找你，又不想离开，只想远远看你一眼。我是在折腾自己。一次婚，我折腾不起了。小米，明天见，新郎官。哎，明天见。慢点啊，亲爱的。哎，注意安全啊！你这是怎么了？灰头土脸的。没事儿，刚才莫名其妙被郭白给打一顿。傻瓜！没事了，出来吧。
谢谢你。没事儿，这种事儿我也没遇着过，跟拍电影似的，挺刺激的。那我走了啊。等等，那我好人做到底，送你回家吧。结婚，你要不要和我一起去啊？没睡好，哎，别提了，我们俩9点钟就上床了，一直折腾到凌晨，一直啊，一宿啊，啊不是，就睡不着，说话，他就非让我给他讲故事哄的，我哪会讲故事啊，我就给他讲了几个鬼故事。哎，昨儿在你屋里看见那个是不是就是那个山里啊？好好你干嘛揍我呀？你要再这么欠我，再揍你。哎呀，恭喜恭喜啊！谢谢。哎，永波，哎呦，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恭喜！哎呀，苦海无边啊，你终于踏进一只脚了啊！谢谢你，真会鼓励人啊！能不啰嗦吗？红包？哎，对，钱呢？哎呀，我们刚认识的时候，你对潇潇啊，不是这潇潇对，不过现在我放心了啊！哎，潇潇呢？啊，他说他跟杨晶晶一块过来。哦，米奇，来来来来。哎，杨晶晶今天来吗？哦对，哎，那个杨晶晶今天，我们杨晶晶啊，杨晶晶，恭喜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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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恭喜！哎，来来来，哎，这位同志，说我呢吗？废话不说，你说谁？别装不认识，红包还没给呢，就想混进去啊？不是。我就想先进去打探两眼，看有没有帅哥，有我再出来补张票，不然我可走了啊！你怎么混得这么无耻啊你？我穷啊，我也不想啊。来来来，你别请，你别请，别请，别请，你别请，你别请，别请。怎么样？我知道你没有，早给你准备好。鞠个躬。恭喜恭喜！哎呦呦，阿谦，哎呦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哎。小白，收好。你好。哎呦呦，欢喜！哎，玉泉，新婚快乐！哎，谢谢谢谢。哎，里边请。新婚快乐！哎，哎呦，这位是？他是冠英。哎，你好。送给你的，谢谢。这可爱的熊，哎呦，又有新的了！叫他老爸出来再给一次见面礼啊！宗永邦，宗永邦，欢迎欢迎欢迎！哎呦，来了，快快快，上上上上！嗨，你好，你们好，你们都好。哟，阿谦今天一身红啊啊！哟，这孩子谁呀？管得着吗？我是冠英，你好。多大了？学什么的？又来了，有点新鲜的吗？
艾敏章，我爱你。罗淑全，我也爱你。新郎新娘，行婚礼晚。下面让我们有请新郎罗淑全先生为我们大家说几句话。很开心啊，谢谢大家。在这个激动人心的时刻，我实在不知道说什么好。那就谢谢艾米的父亲和母亲，以后你们二老也是我的爸妈，我跟艾米一定会好好孝敬你们。也要谢谢我的爸妈。在这儿，爸妈，谢谢你们。再次谢谢各位好朋友，啊，尤其是顾小白，还有左永邦，啊，如果你们两个人不给我做反面教材，我也不会走到这一步。还有就是，要谢谢缘分，谢谢缘分，可以让大家在这里碰到，感谢你们，大家开心啊。我知道今天呢有不少坏人啊，准备了一些节目的很整我，别眨着眼睛说你呢，那个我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上菜，希望大家吃得开心，玩得开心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谢谢，多喝多吃啊。嗯，真好啊。来，谢谢你们，来，谢谢。哎，你先拿下。对，就五分钟。没事吧？不是你干什么呀？什么意思啊？我们这敬酒呢。怎么了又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能不能先撤？哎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淑全这辈子也就只能结这么一次婚了，你先撤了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不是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我这辈子只能结一次婚？哟，还有别的想法？我找艾米聊聊。行，你别添乱了。你先说你什么意思？你自己看啊，你们四个人到处转悠着，你没看过我那桌有多危险啊，多恐怖啊！你看啊，那米奇坐在我身边也不说话，我跟他说什么呢，他就点点头笑。他什么意思？点头 yes， 摇头 no。那他是没吃好还是没睡好？有什么没吃好没睡好啊？你看我那桌有谁啊？我女儿，一小屁孩儿，旁边还有一小屁孩儿。哦，对，那小屁孩是干什么的？你们知道吗？不知道，走错了吧？还有那阿谦，那个没脑子倒也不算什么，满世界的炫目帅哥。哦，还有那个山立，刚离了婚呢。哦，对了，他现在不是跟你了吗？不是刚离，人家离了好几年了。哎，你这人说话怎么这么不讨人喜欢呀？别打岔，别打岔。你们现在看，那不是很清楚吗？在那个桌的，有男朋友又没结婚，而且已经到了结婚年龄的还有谁啊？就是米奇了，哦，所以呢？哎，米奇男朋友是谁啊？米奇男朋友，我揍你们！所以不用我说，你们也明白了啊。他现在是触景生情了啊，你知道吗？他浑身散发着怨恨的小宇宙，我再要在他身边这么做下去，我就要被微波了。不是，那怎么着？你就打算这么撤了？那怎么办啊？我就这么走了，随便找个理由。我是肚子疼啊，或者胃疼，要么就是这个腿抽筋儿，要么就是骨质疏松。我回头再请你们俩吃饭行吗？单独请。哎，不是，你这么淘，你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人家米奇可不差呀、啊，这么跟了你来来回回，你让人连个盼头都没有啊？我不是害怕吗？你们俩又没结过婚，什么意思？我这不接呢吗？对呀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不是那意思，你听我说啊。男人第一次结婚，那是无知者无畏。不是谁无知啊？你别打岔，听我说。他要再结婚，经历了婚姻的那些痛苦啊、麻烦啊、琐碎啊，还敢再结婚的话，那得是什么样的人呢？啊，我不下地狱，谁下地狱啊？你们看我像那么大无畏的男人吗？我像吗？不太像，像确实是不像。哎，但是你也不能这么拖着米奇，跟你那么久了，咱不带这么自私的。哎呦，所以啊，我这不都是绕道走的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也就是你的婚礼，要不然我，不是那要是我的婚礼呢？那我就更不来了。我不说了，对不起，我先撤了啊，对不起了。哎，刘邦，这真孙子啊，穷孙子。你是潇潇的爸爸吗？
啊？哎，快点，等你们敬酒呢。醉猫找你们干嘛？你就甭问了，保持好心情嘛。我今天第一次见你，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称呼你。左永邦。左老师你好。是这样的，潇潇想让我跟您说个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他自己不能来跟我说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他不好意思吧。他想让我跟你说，他希望你向你边上那个叫做米奇的女孩求婚。哎，你们都是谁呀？啊？你们管得着吗？没错，我是管不着。我认识潇潇也只有一天的时间，但是他跟我说了很多关于你的事儿。他心里其实非常非常的爱你。什么？他非常非常的爱你，他只是不会体现出来。他希望你有一个稳定的归宿，就算不是他亲妈，他也希望你能够踏踏实实的过下去。这是潇潇跟你说的？那倒也不是，他的语言组织能力比较差。昨天晚上我送他回家，他在车里边前后一个小时才说明白。你们这儿我谁也不认识，我只认识潇潇，所以我是最没资格跟您说这话的人。你知道就好，小屁孩别管闲事儿啊。可你不想知道我是怎么认识潇潇的吗？哎，你今年多大？27。怎么了？我也25了，我怎么有一种过了今天晚上回去就想自杀的感觉呢？你别这么说呀，日子还长着呢。长吗？我老靠顾小白接济，以前还想将他成了大明星怎么回报他。现在活不活得下去都成问题了。别这么说，凡事都有出路。嗯，你呢？你跟左永邦这么耗着，有什么打算？吃菜。各位观众，各位听众，大家好！感谢大家来今年对我们的支持与厚爱与关怀。是啊，我们男人的故事暂时就要告一段落了。没错啊，在这30集里面，我们三个人经历了一些事情，一些考验。考验。但是我们现在三个人依然还在一起。哎，团结。互助。是。友爱。哎，我们依然相信那些美好的事情。相信。我叫顾小白。我叫罗树全。我们还有一位最好的朋友。哦，哪一位？在第一集里我们就已经开始认识他了。啊。这个人一直以一个不负责任的，是中年的，哎，老男人的形象出现。是的，但是其实我们内心是清楚他的。是，在他貌似老谋深算的样子的背后，嗯，其实内心，是一个小男孩。对，小男孩子。我们每个男人其实都是一样的，不管我们以什么样的精神面貌出现在公众面前，他们的内心其实就是一个羞怯的小男孩子啊。我们有的时候会为了一辆玩具车而吵架啊，有时候为两辆，有时候六辆啊。只不过随着我们的年龄慢慢增长啊，玩具车的样子也就越来越多。哎，有时候我们会在一起呢八卦一下女孩女人，哎，女性的朋友。哎，有时候呢会一起来对付事业。是，有时候一起来挑战困难。挑。哎，但是更多的时候呢，我们是碰到了一些太好太好的人或者是事情啊，反而不知所措。我们不敢相信上天怎么会把这么好的东西就恩赐给了我们。是啊，有时候我们为了这份不敢相信，反而会做出一些让人觉得奇怪，哎，冷漠的事情。无情啊，啊，会让对方觉得心寒、胆寒、失望、绝望啊。但是，对方永远都不会知道，其实，在我们的内心深处，是那么那么的在乎。任时光匆匆飞逝，我只在乎你。今天，来，现在啊，我们的最好的朋友左永邦。想面对他10年来都不敢面对的最害怕的东西，也是他10年来最向往的东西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我们最好的朋友左永邦。欢迎光临安顿。小姐，快给我选款戒指，我要求婚。
先生您好，您看这款行吗？是我们真爱加冕系列的主打款。能求成吗？小姐一定会喜欢。那就它。米奇，我，永邦，我们在一起已经快三年了。我从公司的一个小前台认识你到现在，我们在一起，分开，又重新再在一起。有句话我一直想跟你说，认识你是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儿。虽然我嘴上没说，但是我真的知道你教会了我很多很多的事情。时间一天一天在流逝，我真的害怕失去。我只有两个人在一起，要勇敢地去面对所有的事情，包括这一件，不是吗？刷，我这样做是不是太过分了啊？我一想到这个我就暗箭穿心。我去哪儿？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不能跟你在一起。什么？小白，我喜欢你，真的喜欢你，从第一次见到你就喜欢你。我以为我能跟你在一起的，可是刚才你的朋友米奇的那些话，让我觉得，你知道我曾经也那么的在乎过一个人，跟老天发誓，要一辈子爱他、疼他、理解他、支持他。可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把这些都忘了。
我们总是会渐渐地忘掉自己的承诺，更在乎新的感觉，新的喜欢一个人的感觉。可是，这种感觉是没底的。小白，如果我们只在乎自己的感受，那我们永远都会爱上不同的人。但爱不应该是这样的，爱是经营，是坚守，是持久忍耐。以前我也以为这些都是说说而已，但其实不是。这个世界上有太多的人，你怎么能保证我就一定是你最后爱上的那个女人？我又拿什么保证你一定是我最后爱上的那个男人？能守住自己最初的那份爱，并且一直守下去，爱护他，不离不弃，那才是最难的，也是最应该做的。我想回到他身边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我要感谢你，感谢你的出现，感谢你让我喜欢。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不会明白这些道理，你会一直在我心里。明白，明白。你不会从此和我绝交吧？你怎么会呢？以后混不下去了，还得再投奔你呢。我会一直关注你。希望你会越来越好。谢谢。谢谢你。生下来开始，我们每一个人便是如此孤独，就是因为这，我们才不断的爱人。我们爱人是因为我们需要被爱，我们需要被爱是因为我们需要被另一个人需要的感觉。这种感觉告诉我们，我们存在，曾经存在在这个世界上，不曾被人忽视，也不会被人遗忘。因为遇到过你，我才知道我自己是谁，因为你的感情才让我更加血肉丰满。我只想对每一个与我擦肩而过的人说一声谢谢你，因为你的存在才让我相信，在这个变化多端的世界里，有一样东西会永远留在心里，即使我一个人会孤单地走下去。钱终于踏实下来了，问我借了贷款，开了家小咖啡馆。我有时候会在那里写稿子。一杯咖啡要200块。这菜单是为你做的，要别人20，要你200。要不你借我那20万，我得还到什么时候？在这一坐要200，一进要200，一出还是要200。你是要坐还是要进还是要出呢？可以点。
至于我和莫小敏，我们约定了一种从头再来的办法。他要我追满他26次，他才答应，因为他今年26岁，每过一年再加一次，所以我没完没了的在追他。男人有时候就是这么欠。小敏，诚恳一点。哎，好，我再来一次。我再来一次啊，各位评委老师。戏不错，有点过。好，嗨，我再来一次。小敏，你多大了？加油！还回答我？我故意再来，我再来，我再来一次，我再来一次，再来。你们快点啊！我们至死方休。睁开眼，你不在。这一天还是到来，忘记了呼吸，却无法忘记回忆，骗自己这是梦里。一个人看窗外，心在痛不能掩盖，彻夜的风雨占据了回忆，无奈全世界变成空白。一转身离开，瞬间带走所有，却无法将伤的痛的恨的都带走。你不曾明白我，有爱就已足够，请让这真爱从头。一转身离开，瞬间带走所有，却无法将伤的痛的恨的全部都走。你不曾明白我，有爱就已足够，请让这真爱从头，请让这真爱从头。